前家人碧沙渔港有一个查甫去钓鱼啊，煞跋落海，甲打人也未找到。头七迄一天，厝内人出海去看亡魂，可能伫咧跋落海所在来抓金纸。另外，搁再等一粒西瓜，嘛，互民众感觉真好闲。讲到底是安怎要安尼做？救援人员讲，用科学角度来讲，会当了解西瓜流去倒位，来判断水流的方向。另外，这个西瓜也就是有西瓜的意思，希望伊会当赶紧倒转来。网友嘛斗祈福，希望会当赶紧找到人。 老爸，赶快出来！那个金纸拿画爸爸的名，看到互人真唔甘。头七这项跋落海底查甫人的囡仔，来到家人撇沙渔港引魂。我准备收西瓜给你，请赶快告诉我们买卖的位置。按照新明的指示，甲西瓜等落海底，祈求亲人赶紧出现。到三港所救的唱水米教练，好心无甲收钱，敢若甲红包落啊留落来，佮甲影片抛去网络。有网友好闲问讲，但西瓜到底是什么意思？西瓜的台语就是西归嘛，就是让往生者赶快西归回来这样的意思哈，有点谐音。原来西瓜连起来，甲华语的西瓜真成有赶紧回来意思。另外，西瓜拄着咖喱装就会卡掉的，所以伫搜救的时阵嘛，常在用来找遗体。丢西瓜，我救难那么多也是第一次看，姑且我们把它当作迷信也好，或是真的有用也好，可是就是我们希望让他赶快找到，让他带回来。 有网友认为这是一种法术，传讲西瓜流去一个所在，若向沉落，安尼往生者就是伫遐。不管是科学还是传统的风俗，对家属来讲，若是会当赶紧找到遗体，啥物拢愿意去试看卖。记者综合报道。